节课我们来学习房地产投资分析工具使用方法。为了让房地产投资变得更简单，冯老师研发了一套房地产投资分析工具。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套房地产投资分析工具如何应用。房地产投资分析工具包括房地产资产负债表、房地产现金流量表、房地产买卖的关键指标。这三个工具能帮助同学们更好地分析想要投资的房地产和正在持有的房产。这三个工具放在了同一个 Excel 表里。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三个工具的用法。我们先打开房地产投资分析工具这个 Excel 表格，我们可以分别看到房地产资产负债表、房地产现金流量表、房地产买卖的关键指标这三个表格。我们先用这三个工具演示一下如何进行房地产投资分析。假如小白在2017年9月8号看上了一套房子，这个房子的情况是这样的：2室1厅，精装修，65平，房龄10年，小区空置率为 10%， 房价3万元一平，成交价195万，评估价180万，出租出去月租金9000元，物业费每月50元，房屋保险费每年1800元，平均每月150元，房屋维护费平均每月约100元，贷款比例为180万的 70%， 贷款金额为126万，贷款期限25年，贷款利率 4.9%， 等额本息还款，每月还款金额为7293元，首付金额69万，契税为网签价的 1%， 以评估价估算大概为 1.8万，中介佣金为成交价的 1%， 为 1.95万，其他费用忽略不计。那么这套房子小白能投资吗？我们可以用三个工具分析一下。先打开资产负债表，我们先看一下表头，房产名字、房产地址根据实际情况填写，这里我们就不填写了。日期某年某月某日，反映某一天的资产负债情况，具体日期我们就写小白看房当天的日期。资产总计科目代表房子的市值，原值反映的是买房时房子的成交价，现值反映的是买房以后房子的市场价。我们把房价195万填写在资产总计科目的原值项下。负债总计科目代表买房的借款金额，包括银行贷款和其他借款。原值反映的是买房时借了多少钱，现值反映的是现在还欠多少钱。我们把房贷金额126万填写在负债总计科目的原值项下。净资产科目反映的是真正属于自己的钱，原值反映的是买房的首付款，不包括税费。现值反映的是根据市场价估算的属于自己的钱。净资产不需要我们计算，表格会自动计算出来。净资产原值反映的是首付金额，我们可以看到小白如果买这套房子，首付需要69万。下面我们打开现金流量表，我们先看一下表头，房产名字、房产地址根据实际情况填写，这里我们就不填了。日期某年某月某日至某年某月某日，表示某段时间，这表明房产现金流量表记录的是一段时间内的现金流入和流出情况。日期我们填2017年9月1号到2017年9月30号，这样就反映整个9月份的现金流入和流出。我们假定小白效率很高，在9月份可以办理完所有的手续。下面我们看第一大项，经营活动产生的现金流量，因出租房屋产生的所有现金流入和现金流出都放到这一项里。我们把租金收入、物业费、房屋维护费、房屋保险费分别填入对应的科目。下面我们来看第二大项，投资活动产生的现金流量，因买卖房子发生的所有现金流入和现金流出都放到这一项里。我们把195万的购房款填到购房款科目，
把1.8万的契税和1.95万的中介费，共计3.75万填写到购房产生的税费科目。投资活动现金流出小计科目反映的是小白买房花的所有的钱，这个金额为198.75万。下面我们来看第3大项，筹资活动产生的现金流量。因借钱买房发生的所有现金流入和现金流出都放到这一项。我们把小白从银行贷款的126万放进房贷科目，把每月还本付息金额7293元放进偿还房贷本息科目。偿还房贷本息和偿还其他借款本息科目反映的是每月偿还借款本息的金额。从现金流量表的3大项科目中，我们可以准确地知道房子所有的现金流入和现金流出情况。下面我们来看最后一个科目，本期租金净额反映的是本期净租金收入。我们可以看到这套房子9月份的净租金收入为1407元，净租金收入大于0，说明这套房子是生前资产。至于能不能买，我们还需要看一下其他关键指标。如果本期租金净额这个科目小于等于0，就不用看其他关键指标了，直接淘汰就可以了。看完现金流量表，我们再来看下面的表格。这3个表格分别统计了持有房屋、买房和卖房的主要税费成本。同学们投资房子的时候，可以根据以下表格估算一下投资房子的税费成本。下面我们打开关键指标，我们先来看买入指标。我们可以看到买入指标中有5个关键指标，这5个关键指标后面都有一个买卖评价，这5个关键指标的买卖评价都为买入或优先买入时房子就可以买。如果有一个指标的买卖评价为不买，这个房子就不能买。我们根据房子的情况把数值填上，房龄的数值项中填写10，根据评价标准，买卖评价为买入。净租金收益率我们需要计算一下，年租金净额用现金流量表中的月租金净额1407乘以12，可以计算出年租金净额为16884元。房屋首付在资产负债表中净资产中可以看到为69万。购房产生的税费在现金流量表中可以看到为3.75万。根据公式可以计算出净租金收益率为 2.3%。根据评价标准，买卖评价为不买。贷款比率根据公式我们可以计算出为 65%。根据评价标准，买卖评价为买入。贷款期限为25年。根据评价标准，买卖评价为买入。空置率为 10%， 根据评价标准，买卖评价为买入。我们发现5个关键指标的买卖评价中，净租金收益率这个指标不符合买入标准，所以小白不能投资这套房子。我们再来看一下卖出指标，在持有房子的情况下才能用到卖出指标。卖出指标就看一个售租比就可以了。小白看中的这套房子目前的售租比为217，还不到卖出时机。好了。